各位同心，今麦开始上课，大家请坐。各位同心，现在开始上课，请大家就坐，谢谢。来，各位，咱阁继续来上课哈。好，中国人来台湾无扎土地来吼，所以伊要安怎甲台湾的大地主的土地安怎分割，就在伊割，伊拢心拢袂疼吼。好，过来，头前这三个了，你若阁有讲话无合国民党听的吼，反国民党的，伊就甲你抓去关吼，用白色恐怖。安尼，一寡反恐的人，掠来掠，倒去倒，吼、哦。啊，遮会掠，遐拢差不多拢咬人，国民党较要甲你掠，吼、哦。啊，你若拢配合国民党，国民党袂甲你甲你掠，吼、哦。过来，用敌心反转、新闻错乱的愚民教育，咱当时。日本国是跟中国咧修建的，吼、哦，规个中国的沿海拢予咱日本皇军甲占领，蒋介石败退去到秘伫重四川重庆的雾都，对无？咱日本军的皇军的飞机被甲轰炸，下骹拢大崩雾，无多甲拍着，吼、哦。好，会使讲咱日本皇军正手拍中国，咱拍赢；但是倒手拍美国太平洋战争，咱拍输。中国和美国，因着做同盟国。美国是咱的敌人，同盟国即中国嘛是咱的敌人。啊，是安怎？敌人因为美国打赢，啊，咱日本军投降了，哇，中国煞变战胜国。哎呦，我拍白讲，即马迄个美国派来用一号命令，命令蒋介石的部队。来占领台湾，啊！这是麦克阿瑟一号命令，啊！你甲注意哦，麦克阿瑟命令第一号是委托蒋介石元帅所属的军队来占领台湾甲澎湖。那顶管不是啊？中华民国蒋介石元帅，人北纬三十八度以北，北朝鲜，哦，甲满洲国，只爱向。这个苏联远东军，苏联是一个国家，远东军的总司令来导航，有国家的头衔在头前。原因就是讲，中国迄阵有四个政权，啊，啥物人要代表中国？因为重庆有一个蒋介石政府，南京有一个汪精卫政府，延安有一个毛泽东政府，啊，佮有一个东北这边这个满洲国。所以美国唔知要叫啥物人代表盟军，啊，但蒋介石跟美国算同盟，哦，迄阵拢咧联合咧咧拍日本嘛，因为规个沿海拢有日本军甲占领，因无港口，所以伊还为云南开一条哦滇缅公路，哦，甚至美国爱组做迄个运输机队。为缅甸安尼啊，印度遮哦，空运爬过喜马拉雅山，飞过来补给中国哦。好，啊，咱迄个骗讲，大家拢回归祖国的怀抱，啊，咱变战胜国哦，叫做敌性反转。咱本来敢是敌对，也刀啊也枪咧相拍，即马讲咱共国个，都回归祖国啊，拢变中国人啊，咱又安尼骗你哈。啊，咱身份错乱，哦，甲咱加讲，我是台湾人，也是中国人，所以你去投票的时，啊，你也去占85%，就敢那讲2300万，300万甲当作纯的中国人，剩的2000万的台湾人，其中有1000万跳过做中国人，所以咱大概
大选咱拢会选输。那无三卡都，国民党那无拆开，做两组，像台北市长迄阵就是陈水扁先来选择台北市长，就是国民党分裂，黄大州一组，赵沙刚一组，国民党的票拆做两半，啊，啊选输陈水扁，同款。2000年选总统大选，国民党连胜拆做两组。所以阿扁也甲赢一个无到30万票，哈、哦！啊，这就是中国人用裕民政策，甲咱教个拢，咱拢甘愿共国啊！咱较会人较侪占85%，选举会选出15%的中国人啊！啊，计民主选举，民主选举爱伫公平的起跑点，但是台湾的选举敢有公平？无啊！你媒体，吼、哦，90%头都掌控伫中国党嘅手里，安那？作为电视台、报纸、电子媒体，内底总编辑、吼、哦、经理级嘅、主管级嘅，拢总是中国籍嘅。台湾人，你要升起到总编辑变个咧，吼、哦？因干那你来面试，看到你是本土台湾人，吼、哦，讲话拢。台湾国语迄款嘞，你敢那拢外派伫外口咧招招新闻，招上来新闻，爱好即个主管中国人来审查，啊，即嘛报出呐，影响我国民党嘅名誉，唔即卖报。哦，啊，那伤到台湾人，伤到民进党嘞，伤到台湾党，啊，报较大片嘞，安尼，伫安尼媒体就伫不公平。过来，国民党用东山咧买票。阿哥，含乌都的挂钩，因为做者八大行业，即个特许行业，乌都的哪要来申请执照，拢会受制于国民党党工